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未见证，台语安尼写，未见证，见不得人，上不了台面，台语讲未见证。你是毋是做啥物未见证的代志？无太拢秘伫咧厝内，唔敢出来见人。恁老爸上爱面子，结果你做这种未见证的歹代，无怪恁老爸会气甲心脏病压起来。未见证，嘛会当讲未看口，也则是敢未看口直。恁大声要娶某，你要做娶家，煞穿一领破裤，敢未看口直？你做出这种未看口的代志，是叫你的爸母要安怎面对着亲戚朋友？未见证的证出证，因的家族啊，个个拢真出证，伫咧地方真客气。证人，你爱当证人的面，甲事实讲好清楚，还我一个公道。证啥事证？赶紧甲带走，莫伫咧遮写死证。证是白音，文音读众。民众、大众、众生、众神，佛教讲众生平等，就是强调所有生命个体拢有佛性，拢会当得到解脱的机会。今仔日的台语字未见证，实在真趣味。